楚，楚楚，楚楚，那边那边。这是第几次半夜来到急诊？都不跟我说话了，肯定在生气。你是在跟我生气吗？又是半夜挂急诊的一个晚上。他到了医院之后，他又没事儿了，前面还有50个号呢。他可能就是睡着的时候，然后鼻涕倒流，他就一直闹不舒服，然后嗓子感觉是哑的。到这里来之后呢，感觉又好像那个舒服一点了。你困不困？妈妈好困呀。外面还有好多的小孩儿，哎呦，爸爸妈妈好辛苦呀。这是什么？滑梯呀！哎呀，你想象力真丰富。那你小心一点，小心一点，往后退，妈妈怕你掉下来，往后退。好吧，明天早上奶奶给你买个鱼给你蒸的。3点了，凌晨3点我们从医院回来了。现在医院人好多呀，今天全是小宝宝呕吐的，排了80个号，排了3个小时吧。感冒了，流鼻涕，然后把喉咙堵了，倒流到喉咙里面。鼻屎了，擦，妈妈回去擦。